道，那现在柬埔寨诈骗的事情也很多嘛，那比如说来回不定说去柬埔寨看，那现在中国也说如果可以就是国人有需要的话可以提供，他们可以提供协助。有关于在柬埔寨的这个诈骗集团，我们行政院这边已经成立一个专案小组，那我们外交部这边也是全力的来协助，我们也要求我们的外管，包括在越南或者是说在泰国的这个外管，也必须要成立专案小组，针对这个事情来尽力协助，或者是说要求其他国家跟我们保持合作的这个关系。那我想有关于中国外交部所提出的这些说法，应该努力的去看一看柬埔寨的这个事情是中国“一带一路”的这个遗毒，那中国的这个诈骗集团害得我们的国人受难。那在这种情况之下，我想中国外交部的这个说法应该是值得我们国人来共同商榷的。目前有没有掌握到留在柬埔寨的国人有多少位？那有没有预计会建立一个跨境的大型犯罪？有关于我们国人仍然失联的，或者是说了解到。在柬埔寨当地受害的我们警政单位都有所掌握，那他们也在努力当中，那我们这个过程当中也都透过跨国的这个共同打击犯罪的这种作为或者是合作，希望能够来协助我们国人早日的回来。好，谢谢大家。日本访团要来是不是还蛮有意义的，会有什么样特别的任务？接下来日华肯的这个会长谷物奎兹先生要来台湾，他要来台湾就是展现对我们台湾的这个支持，对于日本好朋友要来台湾访问展现支持，我们表达高度的欢迎之意。谢谢大家。好，谢谢。